欲望这么强，好可怜，因为他不懂得佛法的快乐，所以我要好好的修行来回向给他，感恩他，啊，愿他呢早一点能够回头是岸，不是回到你身边哦，啊，是回到佛法了，啊，不能有所求啊，所以不但对他这样，哎呀，对伤害你感情的另外一个女生呢，破坏你家庭的这位人呢，更是同情他，因为呢，你就是他啊。为什么你会遭受这个业报？因为你过去做了同样的事，那现在他正在做你过去事所做的痛苦，所以要有这种平等，感受到对方的苦，自他平等，自他交换，不但不会怪罪他，还会牵着他的手说：“我关心你，因为你这样会伤害到你自己，不是伤害我啊。”因为你就像我的女儿一样，比我年轻漂亮嘛，所以各位，这个叫修行啊，修行就是时时刻刻体贴这样的心态了，贴近众生的苦，然后这样来修。所以我们守八关斋戒也好，念佛诵经，那各位要一直这样，一直这样想啊。所以那一只火鸡怎么办？昨天我看到火鸡，天上的鸟怎么办？河里面的鱼怎么办？啊，这里面修行的上师不知道过得快乐健康吗？还需要什么吗？啊，你要时时想他们。那这个为什么说大乘佛教众生无边誓愿度？如果你离开了接触众生，体悟众生的苦，那佛法对你来讲只是一个消遣，一种麻醉自己啊。修了比较高尚的法来麻醉自己，那慢慢的你就脱离了对众生的关怀，认为这个高那个低。事实上呢，因为很多生命很痛苦啊，所以大乘佛教，就我来讲，因为我今年过生日了，意思说越来越老了，但是我觉得我对佛法体悟很好。原来啊，佛法是来自于这个生命的历练，对其他生命的关怀啊，所以那佛法本身答案就放在那边，但是你必须去体悟。不然我年轻的时候，我一下喜欢南传佛教，我一下喜欢净土宗，我一下喜欢禅宗啊，我很喜欢那边比来比去，因为年轻嘛，那个时候比较没有去关心众生，只是关心自己的成就想法啊。所以在这一点呢，那我想各位呢，希望各位赶快老，好不好啊？心老了，你就不会爱漂亮啊，耍神气啊。所以哪有老人还在烫头发烫成咖啡色的呢？啊，所以因为他已经自然发黑了、发白了，所以他就不会在那边做文章了，就这个意思了。所以这个叫成熟的心，成熟的心。所以要。那我如何成熟呢？你也可以一天成熟，你也可以十辈子不成熟。如果你只关心自己的想法或对佛法的感受，那你永远不成熟。那如果你在一天之内想到了各种众生的苦，苦到那边掉眼泪啊，心很痛啊，想要找出帮他的方法，那你很快就成熟。这一点希望各位抓住啊。因为很多人跟我提说，我守八关斋戒，我念三遍地藏经，我念了多少多少多少，这个听起来好像满满的精进，但事实上呢，都是填补自己痛苦而已啊，啊，就是执着法。我认为八关斋戒，你守了八关斋戒，今天没有欲望，坐在那边啊，想着众生苦，啊，自然流露的去帮助他，要面包的给面包。你不要说我帮你念地藏经啊，希望你不要肚子饿啊，啊，要安慰的给安慰啊。但是话又讲回来，你要帮助众生，首先要有一个出离心，也就是说你自己脾气还不好啊，自己还很孤傲啊，自己还很冷酷啊，自己还很不耐烦啊的时候，那你帮助对方的能力就没有了。啊，就心口不如意啊，就像我在这边讲话讲得很好听，私底下海涛法师一点都不慈悲，然后呢，那不白混了嘛，啊，
所以我想各位在这一点呢，也就是说我们自己来自于对自己的关怀，不让自己离开佛性大悲心，然后呢也希望所有众生都能够找到空性，生出大悲，愿成佛，这样子的真心的关怀啊，也就是说你感受到的苦都不愿意众生得到这个苦，你所得到的乐都愿众生完全得到这个乐，你愿意成佛，愿所有众生都发愿成佛，要升起这样子的大悲大愿。所以我想这四句话我讲的比较久一点点，是因为希望大家抓到一个动机，你也千万不要说哦，法藏法师说了，佛经说了，一日一夜八万斋戒，二十小节不堕落三恶道，我拼命受，那你这个动机还是是想到自己。所谓的功德是什么意思呢？自己不享受，给众生才叫功德啊。就像今天我们仁波切要来帮我修长寿法会，我不是在那边沾沾自喜说我 长寿，但是长寿法会一定让我们长寿，各位要有信心啊。那这个长寿的目的呢，是让我们多更多的福报寿命去奉献给众生，这样可以的啊，多让我活三次，假设那我可以三次死给众生，了解吗？啊，就算给你三十万，那你就多三十万去布施老人院、孤儿院，去帮助穷人，那你多三十万有意义了，而不是说啊，我多了长寿福报，我觉得很快乐。所以所谓大乘是一切为众生，不为自己想，这样来受戒。所以各位今天受戒是为了谁受戒？对对对对，你讲众生还不够，你要想想众生的苦，讲众生还很容易呢。啊，你要了解众生，美国人的苦，中国人的苦，印度人的苦，动物的苦，那你要跟他合为一体。所以这个修慈悲观要修到掉眼泪啊！而且，那你不去印度，你怎么知道印度人苦什么？啊，你不去跟穷人在一起，你怎么知道穷人苦什么？所以不能在理论上去想，而是要在行为上去磨练。啊，没有生过小孩的人，他怎么知道生小孩的苦，对不对？那你说，那我去生一个再来出家，不需要用心啊，而且发愿，如果有人胎儿没人照顾，来我来替你抱啊，我来替你养，你要有这种。不是光心想，哎，你不要真的把小孩丢给我，心里完全承受了。万一等一下出去门口有个老人看着你，你就要奉养他一辈子了，因为他跟你说他是流浪人，你准备要去闭关啊，修什么仪轨佛学院啊，通通放下，老人就是你最大的佛学院，照顾他一辈子，准备好没有？你看就不讲话了。哎呦，这个不行的啊！所以各位在这一点，你要你这个叫佛教创造你因缘给你修行。所以哎呀，我才不要，所以那不行。所以那一次有个女生找我说她要出家，出家她爸妈不让她出家，找了一个门当户对的男人要她结婚啊，然后她还拿相片给我看，哟，长得胖胖的丑丑的但有钱啊，那师父你问我这怎么办，我说跟他结婚，这就是你的修行啊，感动他，然后呢等你能够感动他爱他，然后你才放下他。因为我觉得他现在出家对他没好处，因为二十几岁而且没社会经验，没社会经验就学大乘佛教学金刚乘对他是多余的，因为他完全不了解众生苦的时候去学这个东西对他一点用处都没有，他可能会拿来做比赛用的，对不对？战争用的，看谁学得好，而不是说去感受到众生的苦而学啊。所以他如果结婚了，然后呢他去了解这个男女之间的问题，而且他要求自己去接受对方，也能够孝顺父母，等他都弄好了再来出家，我看这个就有用了。这个人因缘啊，因为每个人必须有磨练，有磨练了、
所以很多人要跟我说他要出家，我都问问他你为什么要出家，对生命的关怀。大部分的出家是生命好苦我要出家，那我说你不适合来我这边，我送你去缅甸修解脱道好了，泰国，因为你只是觉得生命很苦，关心自己。还有一些人譬如来到这个地方，嗯，师父这边不错可以出家，哦，你喜欢住在安静的地方，这样晒晒太阳吹吹风，没事绕绕塔过一辈子，这个还是自私的。那你这个修大乘还不太适合啊，因为他的动机在哪里。所以如果说师父我要出家，我说好，训练一阵子我送你去非洲，好，那去吧啊，因为你要知道佛法要去帮助众生的。所以以这样来看，大乘佛教告诉你，你完全不用想自己，为什么？诸法无我，根本没有一个你这个东西存在啊！请记住哈，没有你这个东西存在，也没有你喜欢的这个法存在，也没有我执，没有法执。不是说我喜欢念佛，我喜欢密宗，我喜欢天台宗，我喜欢金刚经啊！因为对方需要什么，你给什么啊？所以那你要站在利他的无我的立场，因为完全没有我的存在，只有众生的存在，那这样来发心出家有意义。请各位发起这样的心，佛教需要你们。但是如果你没有这样的心，你可以在佛教里面修行，可以的，但是你要做个菩萨恐怕有困难啊。那你不是菩提心，跟成佛就没关系，你只是修修一个善业吧，啊，修修一个个人的福报，这样而已。所以我认为，现在我们看到政治上很多选举，甚至很多做领导的人时时刻刻要被打下来，要被颠覆，要被枪杀。菩萨就是要类似这样，为了众生，他随时会被暗杀、被批评、被毁谤，但是他一副是为了整个世界好在承担这个苦。如果有人比他好，他马上把这个位置送给对方，而不是说他要占有这个，他希望更多人来统领这个世界，帮助这个世界，让自己没有占有欲。讲到占有欲啊，因为各位是女众啊，我常常跟很多女人，你们很喜欢占有儿子，管他那么多啊，占有先生，指挥他东，指挥他西，啊，连佛法也拿来做占有的工具，希望对方跟你一样吃素念佛，强迫他，啊，用各种的方法，那这个你还是在利用佛教满足你的占有欲啊，而且你对外在的人事物漠不关心，所以在这一点，我也认识一个女众，哇，修得很好，但是她重外表比佛法还重要。啊，为什么？因为他觉得他要把自己打扮的每天像皇后一样，这样他整个注意力根本不在众生身上，他只是觉得佛法也好，我也很庄严，对不对？啊，然后呢，每个人看到我羡慕我，这样，所以可能他将来会做天人吧。但是这个也不是菩萨，菩萨就要把自己弄得像老太婆 ，right？ 为了众生要做老太婆啊。所以而不是清高的很啊。所以讲到这个地方，那各位啊，我浪费了一些时间了，但是这个对各位很重要，不要大家白白这边演戏演了一个礼拜，大家各自又回家了，还是老样子啊，浪费一堆钱，你还不如去观光旅游，做点善事啊。所以各位一定要有所改变，而且这个改变要让你家里人的人呢觉得太好了，佛法太好了，你的改变让他心服口服，并不是说一下改变很多，但每次你去找客回来，每次你去参加法会回来，就有改变，就有进步。所以我想，佛教是一个人本的宗教，菩萨道是在鼓励人来服务这个社会。以我这个人的立场，因为我办了这么多的什么慈悲协会、慈悲中心，就是希望有更多人一起来关心整个世界。那谁来关心呢？那要有慈悲心的人来关心。
但是我。